作家苦林2015年和小十岁老婆 Jesse 结婚，结婚多年的两人感情始终都非常甜蜜。苦林也常常会在社群分享婚姻生活，最近他在脸书晒出夫妻俩和好朋友相约聚会的欢乐合照，发文写道：好朋友从北部来，先去吃了慕名已久的素食日本料理，再回家里开了一瓶冰酒和两瓶红酒，多少从前事尽付笑谈中。特别引起大批网友讨论的是，照片中他的爱妻顶着素颜的状态亮相，虽然脸上没有化妆，但是肌肤状态却相当好，更不见岁月在他脸上留下痕迹。粉丝惊呼他的老婆好美好年轻，还有人幽默留言对苦林说：这是你的女儿吗？在网络上掀起不小的讨论度。you